6月21号，台湾青年小雨在厦门注射了第一针救命药。小雨是脊髓性肌肉萎缩症患者，治疗这种病需要注射一种叫做诺西那生钠的药，在台湾一针要200多万新台币，而这种药仅仅在开始治疗的一年内就要注射6次，天价的治疗费用让普通民众绝望。但在大陆经过医保谈判，一针降到了33000人民币，并成功进入医保目录。如果台胞加入大陆医保，一针只要11000块，价格的变化带来的是生的希望。注射之后，小雨和家人很感慨，他等这一针等了很久，他的人生也将迎来新的开始。其实，我们的国家希望所有的国民都有好的人生，无论身在大陆还是在台湾，祖国尊重关爱造福台湾同胞，就像母亲永远不会抛弃自己的孩子。所以还是那句话，关键时候祖国永远是我们坚强的后盾。